我喜欢上了其他女孩。怎么说？我出局了。你也从来都没有真正的接受过我。我承认，我一直以来很喜欢你，你也很吸引我。 我很讨厌别人骗我，所以我不希望骗别人。我认为对你的坦诚是对你的尊重。我想告诉你，我很喜欢那个女孩子。她漂亮吗？没有你漂亮。她是谁呀？她脸上有一块胎记。 可是她很可爱，我每天都想看到她，我也可以看到她。她很善良，也很有热情。每天回家，我都会想念她，想念她这一天跟我说的每一句话，和她灿烂的笑容。 但是我不能经常见到你，只有约定好的这几次约会，眼就远了，心也就远了。我知道后边还有几次约会，但我希望这是我们的最后一回。 Sorry。 祝福你们，祝你们幸福。